樱花树骹，叶翠芬。看字念字，捌几字。今年歇热时，我有参加一个体验自然生态的活动。老师带阮一群人行去阳明公园的樱花林，阮随下去经一丛樱花树，伫树骹取塑胶布倒落来。我种的樱花丛就伫我的骹脚后，金骨的树身伸对天顶去，树骹的土木甲草布就是树势的面床。我甲身躯挺开，准备要来含这片树林搬烂。目睭看出去，顶顶塔塔的树花甲树叶，就是天然的布棚。伫枝叶的后壁，是看蒙蒙蓝色的画布。三不五时，就有白色的粉红，看看飞过来，搁豆豆闪过去。树叶的色调，有的较浅，有的较暗，真差无偌济。毋过，若小可开日，一寡有伸着日头光的叶随着变甲光影影，袂输大明星出场咧，金光闪闪，水气千条。若有风，冷入来树林，遮的枝叶就欢喜甲骹松手弄，有时缀风丝轻轻渗，有时缀大江风出来海。舞步是百款，风若走，因就搁恬静落来。我目睭前100度，不时变来换去，互人先看都看袂sen。毋但目睭无用，耳孔嘛无咧休困。4箍位的安保节，直直咧大声喝休，每一声听着，拢力臭巴甜，敢若是要比看啥人的脑后孔上大孔，啥人会当挡上久。因一阵一阵无共喉韵甲节奏的叫声斗做伙，拄好成做一个热烈滚滚的合唱团。有当时一两只鸟会飞来啼几句，可比是演唱会的特别来宾。虽然通拖鸟只唱歌足大声，毋过一点都袂吵，颠倒互我感觉心肝头真恬静。我就安尼哪看哪听，搁哪享受风吹过皮肤的清凉。山顶的空气真新鲜，一天一天对鼻孔灌入来，若亲像咧甲我清血管、洗腹肠、兼通血路。我的头壳放空空，甲家己当作是为土里孵出来的植物。正经的烦恼，
紧张甲压杂，拢毋知走去倒位啊。落尾雄雄有物件落伫我的胸坎，原来是一支细细支的树蛙，差不多指头仔的长度，比面线较粗淡薄啊。溜溜啊弯翘，看着真幼秀。这敢毋是樱花树予我的信物咧？我甲伊约束，等寒人的时，要过来看伊。来看伊变装了后，红艳的花蕊开甲满树头。最后，感谢收看，再会。